DC-8 是韩方单方研发的手提武器，它威力究竟有多大，没人知道。一个绰号叫赤道的男人成功偷取了原料球和手提装置。 Welcome to Hong Kong。 무기가압류되었기때문에적도외적어도세단체가홍콩을테러공격할거라고얘기했어요。香港，中国的地方，跟香港作对，那就是跟中国作对。万一呢件嘢出咗事，你见到嘅全部都会冇晒。My business, there's only one rule comes: high speed of wings。警察都系人。是人就有可能犯罪。그정보의말이믿을만하다면우리눈앞에서적도가사라졌는데팀가해문의지목에한번책도로종합빨리有鬼呀、啊